今天出来在医院头看一下病，然后顺便呢，这个医院这个地方就是我读高中的地方，也看一下这附近有没有啥子变化的，跟爸爸一起出来逛一个。走。今天和爸爸两个一起出来的。爸爸，你觉得有没有啥子变化的？你现在在这里上班？变化还是有的。以前在这里上了好久的班了10多年哟。10多年了。我也在这里读书读了3年。你现在已经有4年没来过这个地方了。好啦，去走一走看一看。你刚才去看山区怎么样嘛？我那个医院头60个头的，30块钱量，300。那你30不是买啥子了？比起那个张小货的那10个，但是那就说了的，那这个有效好。哎呀，你300块钱一斤是不？你我也搞不懂。你上次买了好几嘛？我买了40个头的，我们的买是100多种。我们的买是比如说130，买就是160。你买3起来干什么？呼吸化瘀，这人觉得睡车效果好。这我们在前面去看一下嘛。耐量，这大白漏鱼的王文，我这里要便宜些看一看。4天都给干漏鱼的。这不用，你这个线是不是细的？这个细啊，这个线差不多。哎，就这个的才细，这种的才甜的。10块钱嘛意思嘛？你以为我赚你好多钱了？这个，你喊我拿10万，你涨了水去还为了明年才能用。要买吗？哦。好多钱？好多钱嘛？15块钱。15块钱是这么一长的吗？一根。那么多了。不是。这种短的都是。下雨天涨水解鱼的那个娃娃。你大白说几回？明年都才用了这个。给大白带回去。买了哪些呢？这个是解鱼精，你看，我们那天在钓鱼，人家说还要喝枫糖和酒，泡24小时，它也包泡也精密舒适的。回姐马上拿去试一试，我看这个这啥子？专门的鱼疗术。以前我们平常都解鱼精，很那种，是专门钓解鱼的是不？给大白整了一副整鱼的网纹儿。那回去给大白。行头整好嘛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回去马上回去试一试。这个地方是彩虹桥。因为它的弧度像一个彩虹一样。10多年了，还是那样子的。是的。你这个好像把这个水一消了解过后，对了，还有一个浮桥。但是冬天，那个浮桥很奇怪，是冬天的时候。涨水天肯定是不得行的噻。涨水天当然要拆掉。水要把那个桶一泡，那就把它拆掉了。这拆的可以行了吗？我们去走一下。走一下。是浮桥，就是夏天。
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个地方啊，谢谢啊，拜拜。拜拜。